俄乌的大决战可能已经开始了。如下截图，这是国外一个专门追踪俄乌战争的网站。这个蓝色的标示空袭警报，乌克兰全境都覆盖了空袭警报，可能俄罗斯空军和导弹在乌克兰上空徘徊。乌东前线的战火如下图标也是非常的密集。俄乌方面，乌克兰喊话要出动100万大军，收复被占领的乌东领土。普京则发话，所有乌克兰人都可以加入俄罗斯国籍。普京这一招，如果乌克兰人不领情，就约等于没说；如果乌克兰人领情，那么乌当局要招募100万士兵就没人了。所以说，关键还是乌克兰的民心，用脚投票。假如朝鲜宣布，所有中国的朝鲜族人都可以加入朝鲜国籍，估计东北没几个朝鲜族人愿意过去的。这样打下去，粮价应该又要涨了。小麦价格期货今天略有反弹。假如俄乌这次大决战打得猛，粮价肯定会拉升一波。但是如果乌克兰军队被打垮了，或者俄罗斯的防线被乌军击穿，那么就有可能会很快结束战事。当然，如果乌军非常猛击穿了俄军的防线，那么就有核威胁的风险。俄军会不会用核武器，这将是一个问题。俄罗斯可以在西伯利亚的北极圈试爆一颗氢弹，以显示对美国援助乌克兰军火的威慑。这样美军五角大楼决策层就会打电话给乌克兰，要他们前线不要打这么猛。网传伊朗将向俄罗斯提供无人机，这个消息来源是美国媒体，但是俄罗斯的媒体对此否认了。这个关键是美国那边想炒作，俄军工不行了，连无人机也要买伊朗的。美国制裁之下，只有同样被美国制裁的伊朗才愿意卖无人机给俄罗斯。假如俄罗斯真的要买伊朗的无人机，沦落到买伊朗的无人机，这个仗普京就没法打下去了，只能在北极圈找个没人的地方引爆一颗氢弹。如上截图，伊朗否认将向俄罗斯出售无人机，这里面有2个内涵。俄罗斯是不是真的落魄到要买伊朗的无人机？伊朗是不是不敢卖给俄罗斯？如果俄罗斯真的沦落到要买伊朗无人机，且伊朗又不敢卖给俄罗斯，那么普京只能拿出核武器威慑。核武器威慑的黑天鹅会否出来？据 CNN 这篇文章，乌克兰又打掉了俄罗斯在乌东控制区的一个弹药库，俄军还能不能打，现在是个问题。